雪櫃冷笑話就冇我份啦，但係旅遊磁貼又有冇你份呢？Hello， 我是李丹。这个时势冇得去旅行，又冇得翻乡下，有时入到厨房斟杯水饮下，见到雪柜贴满咗旅行嗰阵买嘅纪念磁石贴，就当怀念一下，望梅止渴啦。曾经有位朋友咁讲，佢对呢啲旅游磁石贴就冇乜兴趣啦，因为无论去咗加拿大定系美国，只要望望呢啲大量生产嘅磁石贴背后，都会发现系 Made in China 咯。It is what it is. It's under control as much as you can control. 不过咁。我对呢啲旅游磁石贴系有少少讲究，一般旅游精品店间间都有得卖嘅磁石贴，确实唔系好诱惑到我，因为 design 嚟嚟去去都系差唔多，所以我拣嘅磁石贴系比较少嘅地方买到，可能系某啲细规模经营嘅设计师作品咁啦，好大程度仲系本地制作添。譬如话呢个台北买嘅磁石贴，就系喺一间文青风格嘅精品店先至揾到，透明胶片、银底嘅钢铁味、冰冷嘅色调。同埋图案文字嘅简约现代感设计，简直就系绝配，完全流露出台湾文创嘅气息。又睇下，有次我去马来西亚吉隆坡工作，因为太忙啦，好难有时间买到特色嘅磁贴，喺市场度匆忙咁样买咗个相对特别少少嘅开瓶器顶住档先啦。其实我都中意嘅，但系估唔到临走嗰阵，就喺机场度见到呢个用瓷器做嘅磁石贴，刻上咗吉隆坡一大地标双子塔。它比一般磁石贴就贵了一点，但是胜在是当地设计师的杰作，最终都是支持一下啦。这个是我自己很喜欢的磁石贴，历史还可以追溯到二十几年前。那时我去加拿大一个叫做 Lagoon on the Lake 的小镇，位置就是距离 Lagoon Falls 离亚加拉大瀑布大约半小时车程的地方。这个镇是1781年开发，直到今日保留了很多早期特色的建筑。在这里的人真的很 Canadian， 很好的。而这个磁石贴就在这里买的。你或者都发觉我比较喜欢一些钢铁加上晶莹剔透的东西。钢铁是有大概上世纪60年代的味道。而晶莹剔透在光线移动下有不同的变化。加上它底色的 Tiffany Blue， 这种怀旧味是我喜欢的。而代表着加拿大的枫叶去到秋天的时候，就好像这个磁石贴那样，有红有黄有绿的叶。加上银底的小小反光，我就觉得很漂亮。转眼又去到呢期大热讨论嘅英国啦，呢个磁石贴系喺索尔兹百里大教堂度买到嘅。相对之前几个磁石贴，佢嘅设计就比较简洁朴实。重点当然系画家笔下嘅伦敦各大景点。如果系一啲大路嘅铺头买到夹杂景点贴埋一齐嘅磁石贴，我就会觉得有比较强烈嘅堆砌感觉。但系呢幅画就冇违和感，就好似呢啲景点本身就喺埋一齐咁样。当然是不是时时刻刻都找到特色小店买到特色的磁石贴呢？其实都不是那么容易，所以很多时候我都有另一种想法，就是我尽量不选一些只是代表那个国家城市的磁石贴，而是找某一个特定的景点，这样似乎不是度度都买到的感觉。譬如有次我去日本中部，由名古屋出发向北走到一个叫富山的地方，之后就有机会回去京都。其实我不是会去一个城市就要储一个磁石贴，反而是我只是想每一次旅程储一个就已经大满足了。所以我最后是没有在名古屋京都这些大城市买磁石贴，反而在富山附近的雪山立山黑部那里买。立山黑部大约在每年四月山路就会开通给游客到访，将雪铲到两边有几层楼高，成为了独有特色的旅游点。而我这个磁石贴就展示了登山缆车的景象。如果你有兴趣看看李丹在以上几个行程的摄影集，不妨 follow 我 IG 和 Facebook 专页。跟住就是有次去澳洲墨尔本，我在同一个景点买了三个极之普通的磁石贴。它的普通就好像加了张相加段文字印出来就搞定的感觉。当时其实不是在墨尔本，而是揸了大约两个钟头车的十二门陶石景区。那里的磁石贴的 design 找极都是普普通通。但是这两张照片的内容总算记录了分别在上世纪1908年和1932年澳洲人开通龟 Ocean Road 直到十二门陶石的一些点地。后来我就去了另一间店铺，因为总是觉得前两个 design 很满足不到我，就不觉意买多了一个多少少艺术感的磁石贴了。一个景点买了三个，对我来说其实是非比寻常。Must be an X-File。讲到商业化的磁石贴历史，
最早由1913年开发，起初一啲都唔普及，慢慢发展到用塑胶制造，以数字和字母的方式呈现，可以用来教学作用，直至到一位叫 Sam Hardcastle 的人出现，磁石贴才正式用在雪柜上面。他意识到磁石片用来卖广告是很有潜力，就创办了一间广告公司，制造了世界上第一批的磁石冰箱广告。后来他就为美国各州的旅游业以有趣的注释制作磁石片的纪念品。直到上世纪70年代，一个叫 William 的人就尝试将卡通套入了磁石片上面成为设计。你去旅行的时候又有没有储磁石贴的习惯呢？你又喜欢我哪个磁石贴多些呢？不妨在留言分享一下。最后我再讲多一点雪柜冷知识。一个雪柜有太多磁石贴，原来是会阻碍雪柜散热，变相是会增加你的电费，所以就不要摆得密密麻麻了。另外装有心脏起搏器的朋友亦都唔好太接近呢啲磁石片，如果唔系，就可能会影响仪器嘅运作。我唔系讲紧个雪柜，而系你个心脏起搏器啊！好，睇完咁多磁石贴，系咪睇到好想去旅行呢？为咗拯救地球，顶住啊！睇住李丹嘅片先啦 ，Stay my home, save the world。I love refrigerators. Wow, wow！ 记得 like 订阅，最紧要揿埋呢个钟仔，日后我会有更多嘅更新。下次再见啦。